Hello， 大家好，终于回到家了啊，又回到我的这个主演播厅了。真的是回家以后感觉到格外亲切啊，已经1个星期没在这儿给大家录节目了。这一趟行程呢，南德克萨斯的行程呢，朋友的家庭呢，他居然就在南帕德罗岛。你看那么偏远的地方啊，居然有我的观众。我为什么说很意外呢？因为我在南德克萨斯州，就我这脸就属于非常少见。南德克萨斯它不像加州啊、BC 这么多的华人，华人非常少，韩国人、日本人我一个都没见着，有那么一点华人兴崩了，就是凤毛麟角，居然在这样的地方。居然有中国人，而且还是我的观众居然要请我吃饭，说知道您来南帕岛，能不能我们全家请您吃个饭？你的邮件呢，我看到了，我非常感动。但是呢，我看到您邮件的时候呢，我已经规划行程，我要走了，看的稍微有点晚，所以呢，这次呢我们就交错而过。不用担心，我还会去的，因为这次我是不得已必须回来。为什么呢？因为我大女儿10号。9号、10号2天是他们的那个百老汇舞台剧《Mean Girls》的那个上演时间，他们高中啊剧团，我大女儿又是主演之一，又是剧团经理，而且今年呢，我大女儿这是她最后一次高中的这个剧团表演了，我必须赶回来，这是爸爸的这个责任嘛，所以我就没办法，我等不到10号，我9号就必须得走，然后看了我女儿的表演，给她献了花啊，这个爸爸买了花。就是只能舍去在那吼着这个 Starship 的这个事儿。他在下次放的时候，我还去啊，我还吼着他。那我这次在南帕岛之行呢，我就感觉到，这个兴建这个工程的几个重要的总结啊，我之前没给大家总结，今天呢，在这个节目之前用个2-3分钟的时间给大家讲讲我的那个心里边感受。我第一个感受就是以后人类的航天发射将是私人企业的时代了。记住啊，这是老王的感受，别人可能未必有这种感受，因为我是私人企业家出身，所以当我走到他的现场的时候，那种震撼，那种恍然大悟，是没有做过的私人企业家的人是不能了解的。哪怕你是火箭类的同行，比如说你是中国宇航发射中心的人，你去看了，你更多的关注技术细节，但是你可能不会关注组织资源的这个角度。民营它代表着活力，而这种行业，航天这种行业，一旦突破了技术瓶颈，技术封闭没有了，实际上都是成熟技术了，那比赛的就不再是国家之间的这种国家机器的能力，而比赛的是谁快谁灵啊，谁敢想谁敢干。这是第一，民营企业的时代马上开始啊！我很欣慰的看到中国有一些民营企业啊，甭管它是脱胎于什么样的背景，但总之它现在是个民营企业，一个老板说了算的状态。他们也在紧随马斯克之后，在重复马斯克的不锈钢造火箭、甲烷发动机以及再回收利用、重复回收飞回去的这个再入发射场的这种技术正在追踪，而且我相信未来一定属于他们，而不再是长征系列了。我到了现场之后，除了它的大之外，还有一个字啊，就是多，就是它同时造了那么多的星舰，就是让你感觉到以后的星舰发射绝不是那种像国际空间站一样，或者我们中国天宫一样半年3个月来一次，不是这样，简直就是恨不得1个月来3次，甚至1天来1次的这种节奏了，3天1次的节奏。他造了这么多，他为什么能这么干？第一，他是民营的，他有人负责啊，不会每个人都在想，哎呦，我的前程怎么办？我不能犯错误，我一定要把这事儿做得滴水不漏才行，我一定要把我的报告写得全了。而这个行业，这个企业就是 SpaceX 这个企业，他想的不是这个，他想的是把事儿最快、最高效、最便宜的做成。那么这种情况下，你就能理解他为什么同时做出这么多星舰来，一批次造10艘、20艘的星舰，依次造成，全部都摆在那儿，一个打上去炸掉，立刻改下一个，发现问题立刻改下一个，现场改，根本不再拉回去工厂，就在现场
造工厂，工厂离他的发射场1公里，就在那儿干。哎呦，那个效率之高啊，那个场面之震撼，而且绝不花用不着的钱。就像我跟大家开玩笑，什么围墙啊、保安啊、什么安检不存在，为什么？效率太低，非常的自由。如果我们在北美的话，你在美国加拿大，你可以这么想象一下，你见过市中心某个地方盖楼盘吧，那个工地吧，一模一样，就是你会以为它是个建筑工地，它跟建筑工地是完全一样的水平，也就那个成本，所以它直接把这个好钢都用在了刀刃上，除了液氧稍微贵一点，液氮和甲烷。就是天然气，那太便宜了，不锈钢舰体也非常便宜，所以他这么干，你怎么竞争得过他呀？所以他不用担心同行来看，来吧，大家一起看吧，一起学吧。比赛的是什么？就像足球行业一样，人家巴西队训练不保密呀，那没什么保密的，保什么密呀？你来看吧，你学吧。人家甲级俱乐部、超级俱乐部，各个球队就在自己的俱乐部草坪上练球啊，每天都在练，你完全可以学。但是你上场之后，你比得过吗？为什么你中国比不过呢？为什么？他不是说那个秘密你不知道，那个锻炼的那个踢球那个队形你不会，不是，而是你这个体制。你僵化了，你是举国体制，你是政府体制，你僵化了。无论是中国还是美国航天，都是举国体制、政府体制。所以我们看 Artemis 登月火箭都是又慢又贵，而马斯克比他们快得多的速度做出龙飞船，做出猎鹰9，现在又把星舰，哎呀，就是我给他祈祷14号这次他能入轨。如果他入轨成功，那么下一次一定是回收。因为这次入轨回收之后，这次入轨成功之后，它就是溅落在海里，基本上也是可以回收的。它是这个就等于落在海里。那么下一次它就是星舰第4次发射，就真的是回发射场了要。哇靠，那事儿不就成了吗？那基本上这事儿就8字这一撇一捺都画完了，剩下的就是穿靴戴帽缝缝补补了。所以这个就是它的效率啊，非常之大。所以从南德克萨斯回来之后呢，我强烈建议在北美的朋友们有时间去看看，尤其带着孩子看看，我们要见证一下历史的在我们眼前展开的画卷。而且南德克萨斯的民风非常淳朴啊，非常淳朴。我的感觉就像我小时候在北戴河看的那个西游记宫，南帕德罗岛上的那些景点和酒店的水平，就是我小时候我上中学的时候的那个北戴河的状态。南帕德罗岛也是90年代北戴河的状态。便宜啊，物价便宜。我跟私人游艇老板，特大游艇，65尺的大游艇，我跟他聊，我说我包你船，你要多少钱？老板跟我说，淡季500，旺季你怎么也得给我700、800吧。这就是民风淳朴。Roy 船长，大家要租船的话可以找我，我已经谈好了。我这次没租，时间来不及了，要不然的话呢，他放星舰的时候，咱们租船去海上看，那是最棒。他说爆炸怎么办？爆炸跳水里呗，带不进去呗，那冲击波过去你再爬出来呗。因为你在路上看的话呢，你要么就在南帕德罗岛的酒店这边看，离5英里，要么呢你就看不了，因为它那个整个4号高速那时候它发射那天会封闭的。封闭点距离现场10英里，你完全看不到，你只能看到一条火龙上去。那个星舰点火那个过程中你看不到，但是在南帕岛的酒店你能看到。但可惜就是离5英里，就是用望远镜看的比较清楚，没有望远镜看不清楚。但是如果你坐船过去，大概我估计海上自卫队、美国海上警卫队的封锁线，我估计也就1-2英里啊，1-2个 mile， 它不会太远的，因为海嘛，那个而且它是往。哎呦，这次还真的往佛罗里达那边发。行了，那星舰就是这么一个状态啊。南德克萨斯的这个民风和它的发展程度，也就是差不多那个状态，是客观的说是比较落后的。相当于90年代北戴河嘛。那你就是说，在美国这片广袤的土地上，南德克萨斯这个角落啊，这个以前这个角落，要不是造了星舰，估计也没有什么人去。那个南帕岛风景虽然优美，它的纬度啊跟迈阿密是一样的，它就像迈阿密的那个墨西哥湾，墨西哥湾不是一个圆形吗？迈阿密在这儿，它在这儿啊，就是跟迈阿密
一样热的这么一个地方。但是我这次试了试海水，3月份，墨西哥湾的海水是凉的啊，冰凉的，刺骨的凉。游泳肯定费点劲，得有冬泳的技术。它旺季是5月份以后开始，那个时候的酒店价格什么的可能会稍微贵一点，但是even这样还是很便宜，因为谁有钱人他不去南帕岛旅游啊，都是工薪阶层去南帕岛旅游，而且大部分都是德州的工薪阶层，所以这也就制约了当地的这个旅游发展。便宜的同时意味着它的服务好多东西都没有跟上啊，不细致，不精慎啊，不是精慎的工笔画。那你想我在坐飞机回到西雅图，我的感觉就是我从西雅图回来了，西雅图和温哥华更像一个国家。加拿大西雅图就是不是加拿大温哥华 BC 和西雅图 WA 华盛顿这2个地方的差距很小，几乎没有。但是呢，跟南德克萨斯那差距非常大，也就是加拿大西部与美国西北部的区别大于美国西北部和美国南部的区别。那西雅图你一下飞机就感觉到西雅图塔科马机场也非常大，非常大的这么一个机场，跟休斯顿机场的规模差不多。那西雅图这几年也是发展的非常快嘛，鼎盛。所以西雅图的机场呢，你就能感觉到这儿的那个 fine， 就是那个精慎啊，就是精致。当然了，到温哥华机场呢，就是又小又精致。那么从吃的来讲，就是我在南帕岛之所以生活不太习惯的话，就是因为吃，全他们是老墨西哥口味啊，墨西哥风味儿，你很难找到一个没有墨西哥风味的菜。就是它任何一个菜都往里边，就像你到四川你找不着不是辣的菜一样，任何一个菜里边，无论是海鲜还是烤肉，它都往里边放墨西哥风味。所以呢，这对于我这种亚裔胃来说还不行，我找不到韩国料理，我更找不到日本料理。那即使有，我估计也都是 Texas style 的这个日本料理。我也看不到韩国人，看不到菲律宾人，看不到泰国人，看不到越南人。以及他们开的餐厅，中餐馆有那么几家，你肯定不想进去啊。所以这就是南德克萨斯的状态啊，非常适合工薪阶层去旅游，以及带着孩子，男孩啊，就是有航天梦的去看啊，花费非常低嘛，就像我说的，提前1个月订票比较方便啊。但是你提前1个月订票就会出现，我这次是提前1个星期订票，但是就会出现我的问题，就是你瞄不准马斯克哪天发。所以你得赌一下，一般情况下都是尽早不尽晚，尽早订票不尽晚订票，然后订票时间是尽晚不尽早。马斯克这次说2月底发，他在推特上说的，但是实际上他是3月14号，而且有可能还发不了。那3月14号发，推了整整20天。所以马斯克他的性格或者他这个企业目前的状态，他跟 FAA 有矛盾。FAA 就是美国联邦的这个航空航天管理的这个管理局，发这个 permit 发这个许可的，他们有矛盾。那么还有一个好消息呢，就是16岁那个小男孩子，就是被真正被政治迫害的那个危机恶俗的那个参与的高中生，他是应该是我现在比较最年轻的观众。那么他写信求助我的平台之后呢，很荣幸在多伦多呢，他找到了帮助他的人啊，也是我的观众啊，是个女士。在这个平台上呢，我拜托这个女士，你一定要帮她。我们要什么？我们要行善积德。所以这个女士，这个孩子告诉我，你在认认真真帮她，我非常感恩，谢谢你啊！我替她的父亲母亲感谢你。我们中国人啊，对于这种孩子，对于这种情况，一定要互相帮忙。啊，这个孩子在中国不应该受到这样的待遇，无非不就是公布了一个身份证信息吗？你至于吗？你抓20多个孩子，给人最重的牛童语给人打得半死，弄终身残废，判人家18年还是14年，你这太过分了。所以底下的这些狗牙役们，就是为了讨好主子，染红自己红顶带，就是迫害这些年轻人啊！这些年轻人，我希望你们能够落下来之后呢，先集中精力把你们的这个学业完成啊！你们先拿到大学 offer， 成为大学生，尽快的念一个
听叔叔讲，念一个有用的啊，不要念什么商学院之类的。你们爸爸妈妈不是这边 local 的商人，你们念商学院也很难找到好工作。你们念一个实用的专业大学，然后尽快的找到工作，有了安身立命之本，能够靠自己活着，在加拿大、在美国找到自己的位置之后，然后你们再全力以赴的报仇啊！这就是你看咱们小时候看那个江湖武打电影，那孩子们被杀了全家，他什么时候报仇啊？他一定要远行学艺，然后他妈的那个能够飞镖打中100步之外穿杨，那再回去报仇，不着急啊。小孩回去报仇的结果就是那坏人高兴啊，现在就把你杀了。所以这是给大家报告一个好消息。至于这位女士的真实身份背景和这个孩子的细节，我就不在频道上再公布了啊。就是这个也鼓励着我继续做这个频道做下去。然后今天上午呢，我这边的一个很大的企业家的老板给我打电话，也是感谢我，他说他在看我的频道，从我频道里边找到了一些自信和能量啊，这我非常感谢他，因为他这个我就不能讲他的身份，你讲所有的中国人都知道啊，上点岁数啊，年轻人不知道。那么这样的企业家呢，他过来之后呢，很容易抑郁症啊，因为在中国的那种啊，就是一呼百应的那种状态没有了，可能容易陷入到封闭和失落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中。但是呢，其实呢，我感同身受嘛，因为我们都是同龄人，所以我就告诉他，就是我们其实有的时候不用想太多，干就是了啊，想那么多干啥？要到饭了，弟兄们，今天干就是了。真正你干出去、走出去这一步，见识了世界，融入了本地，英语过了关，那这就是真的是快乐都来不及。而且这个时候你再回过头来寻找安宁，这种安静就非常的安静，就不怕闹闹吵吵，不怕抑郁症的安静啊。好了，今天呢跟大家白活了20分钟啊，这个南帕岛回来，感恩大家啊，这些东西这些费科费了20分钟。实际我刚才这段录像和昨天发出来的周处除三害是套路的啊，这是跟周处除三害一起录的。就像我昨天已经剪了大概10处咳嗽的这个片段了，但是呢，依然呢，就是有心之人看出来我感冒了。我从南德克萨斯回来之后啊，我耍彪了，因为我觉得我还是年轻的嘛，才48、9岁嘛。啊，对，50，哎，行，哎，就是才50岁嘛，就是还是标着的嘛，所以我就穿的特别单儿，在西雅图耍，然后回了温哥华，第二天又从温哥华回到西雅图，折腾，因为我们温哥华离西雅图特别近，所以呢，就是就受风了啊，这个雪崩受风啊，这个得了不是 COVID 的，是流感，病毒性流感，那就是非常痛苦啊，咳嗽啊。倒也没有什么其他症状，就是咳嗽。结果我今天这个一位企业家朋友啊，中医中药世家，带付了中国无数人，在80年代、90年代带付了中国很多人啊，在日本、东南亚都做得很好。人家公子今天给我送来了很多的药啊，亲自给我祖传手法按摩啊。这个公子哥呢是基督教神学院的，是我们 UBC 基督教神学院的，这个真正的是对于基督教是有甚深理解的啊，那比我要专业正规的多。所以你看他并没有跟我来抬杠，说老王，你看啊，昨天你诽谤我爷，这个你说我爷是骗子，这个我要跟你争论一下，我爷就是死而复活了，我爷就是这个玛利亚处女怀孕了啊，这个玛利亚和抹大拉的玛利亚不一样啊，你们这帮傻逼啊，就是有傻逼给我留言，谁鸡巴给你们的勇气给我留言？我操，那个抹大拉的玛利亚是一个妓女，抹大拉的生病了，然后也反正就是比较下贱嘛。耶稣把他收为门徒，这个就是在基督教野史里边是很多的寄宿。而耶稣的妈妈也叫玛利亚，玛利亚这个词儿就像 Mary 一样，它在英语世界里边，在拉丁世界里边是一个很常见的名字啊。所以这个玛利亚不是那个玛利亚，你把这帮傻逼别搞错了啊！什么玛利亚是耶稣他妈妈，去你妈的！耶稣命犯玛利亚，这 OK 了吧？所以呢，他不跟我争论这些东西是有还是无，这就是比较高段位的基督徒。因为真正到了高段位的基督徒，真正到了神学院的这些博士以上的这些基督徒，
我亲身跟他们交往，我感觉他们和佛法已经产生了共鸣和殊途同归。这倒不是谁在学习谁或谁在参考谁，也就是说到了那个阶段已经放下执着，为修自己的境界，为修自己的圆满而修我耶或我佛。所以这一点呢，就是我特别尊重他们的原因啊，就是真正的基督徒到了极高段位的，而不是念圣经被圣经念了的那帮傻逼啊。这么说，90%是傻逼，90%是傻逼啊，是在寻找基督教的过程中，要么自己是骗子，想占人家基督教的便宜，让孩子上教会学校。你我说的是不是你？然后就是要么就是找个心灵寄托，把基督教的教会当成孤独的我的一个心灵鸡汤所在。那这个是大部分中华田园基督徒的状态，但是也有少部分10%左右的高智慧的基督徒，他们在这里边进行类似于佛家的禅修啊，也能达到甚深境界。这是我对他们这一部分人非常尊重的原因。所以至于耶稣有没有死而复活，至于耶稣是不是处女怀孕生出来的，已经不重要了啊。我们重要的是在这个修习的过程中学习爱，学会爱，并且施舍和撒播爱啊。这个就是我说为什么耶稣基督教改革之后的博爱理论和平等理论的伟大之处啊。我之前讲宗教的过程中，包括我在我的博客都写过啊，基督教的伟大就在于此，尤其是现代基督教啊，非常伟大。这个博爱观念是深入人心。那么人类宗教历史上具备博爱观念的宗教，到目前为止大教只有基督教和佛教。正如我以前多次重复的，佛教是无神论啊。如果就是你们不要跟我抬杠，你们这帮杠精转世，就是我弄一个事儿之前一定要给它弄明白。佛经也是一样的，我看了很多佛经，我可以说是超过了绝大部分专业寺庙和尚的阅读量。那佛教是无神论的，释迦牟尼本人多次强调，我不是神啊，我也没有什么特殊的，我是一个了悟的顿悟的人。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说的就是他这个过程。那我们能够学习他这个状态啊，进入他这个状态，并且在这个过程中用一定的方便法门，比如说禅定啊、呼吸吐纳呀、气功啊。我说那个气功不是买个小册子捐你们家所有钱那种气功啊，那这种确实是对自己的人心灵的修行是有好处的。但是这种修行一定要建立在你见多识广的基础上啊。就是说我真的是只喜欢开捷达，那我说跟你说不一样，因为你只开得起捷达啊，就是15年以前的话，现在可能你开得起的车比较多啊。那个时候我好喜欢开捷达，王永红就跟我说我好喜欢开捷达，我从来不敢耻笑王永红没钱啊，因为王永红什么车都能买得起，王永红真的只开捷达，因为那辆银色捷达是伴随王永红起家，他舍得卖啊。所以我说这段经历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你要是无论是在基督教还是在佛教，你还是在道教达到甚深修为的话，你首先要经历尘世的洗礼，你要学会被背叛，你要学会被失去，你要学会痛苦，你要学会自愈，然后你再去读经，你收获的远远比一个生瓜瓢读经收获的多得多啊。好吧，今天就是真的是感冒了，我希望明天24小时以后能够彻底痊愈啊，因为我感觉今天基本上达到这个病程的最高峰了。明天好了以后呢，给大家接着录节目，欠的货都补上。再见啊，那个点赞评论啊，祝大家过一个良好的周中，不是周末，这我没弄错，拜拜。